你好，欢迎每天听本书。本期要为你解读的是《神经症与人的成长》。这本书的作者是著名心理学家卡伦·霍妮。他在书中指出，当我们面对内心的冲突，一味选择逃避，只会让我们在自我欺骗中越陷越深，甚至患上神经症。只有勇于直面真实的自我，承担自己的责任，才能迎来自我的真正成长。在日常生活中，我们时常会碰到一些人，他们要么狂妄自大，明明没什么出众的能力，却自以为能拯救地球；要么极度自卑，犯了一点小错就以为天要塌下来；要么异常敏感，一听到别人批评自己就暴跳如雷；要么麻木不仁，对生活中的任何事物都提不起兴趣。对这些人，我们会说他们有点神经兮兮的，有点神经质，再严重一点的，就说是神经病了。当然，这其实是一种误会。在医学领域，神经病指的是神经系统的器质性病变，是生理性的。上面这些人的症状只能说是轻度的神经症，又叫神经官能症，这是心理疾病的范畴。患者往往临床检查不出什么器质性病变，但是自己感觉焦虑、恐惧、紧张，甚至身体不适。神经症是怎么产生的呢？它会让个体的心理发生哪些变化？又会对自我的成长带来哪些影响？今天我们就来听听心理学发展史上对神经症研究做出过巨大贡献的著名心理学家卡伦·霍妮是怎么解答这些问题的。在本书中，霍妮为我们梳理了神经症发展的心理过程，指出了神经症表象之下心理结构变化的本质，并强调神经症源于为克服焦虑而采取的一系列自我心理防御措施，但这些措施并不能帮助我们真正解决焦虑，反而会让我们越发和自我疏离。只有消除神经症带来的不良影响，化解内心的冲突，我们真正的自我才能获得成长。本书的作者卡伦·霍妮是一位极具传奇色彩的女性心理学家和精神病学家。她早年接受过正统的精神分析训练，是弗洛伊德的衣钵传人，但在一些关键问题，比如女性心理、本能理论等问题上，和弗洛伊德的正统观点产生了分歧，并最终导致了他和正统精神分析学派的决裂，一度被当时的精神分析界扫地出门。但他凭借自己对精神分析的独特理解和发展，最终获得了人们的普遍认可，成为在心理学历史上足以和阿德勒、弗洛姆、沙利文等大师相提并论的存在，是精神分析学说发展中举足轻重的人物。霍妮反对弗洛伊德过度的生物决定论倾向，更加强调文化和社会对个人心理的影响，被认为是新弗洛伊德主义的代表人物，也是社会心理学的最早期倡导者之一。这本《神经症与人的成长》是霍妮生前最后一本著作，也是他的集大成之作。在这本书中，他从心理防御策略的演进出发，将他的前几本代表作中所提出的神经症现象和内心冲突进行了综合归纳和进一步深化，构建了一套完整的理论体系。同时，他将神经症与人的自我成长联系起来，强调只有移除神经症带来的内心冲突，才有可能实现真正的自我成长。这赋予他的理论浓厚的人本主义色彩，堪称他思想的一次升华。在《神经症与人的成长》这本书里，霍妮主要探讨了这么四个问题。第一，神经症到底如何产生？它的心理演进过程是什么样的？第二，神经症患者的特殊心理构造的形成及其后果。第三，神经症患者面对内心冲突，尝试了哪些解决方法？第四，怎样通过治疗帮助神经症患者重新找回自我？好，那我们就先从第一个问题讲起，神经症是如何产生，又怎样演进的？其实关于神经症的形成问题，霍妮在他的前几本代表作，比如《我们时代的神经症人格》《我们内心的冲突》中，已经有过不少讨论。而在本书中，他对此进行了简单的归纳，并把叙述重点放在了心理演进过程上。说到神经症的产生，就要回溯到一个人的童年。霍妮在书里开门见山地指出，在一个人的成长过程中，需要得到来自他人的善意帮助和引导，才能学会如何和他人交往。在爱中成长的孩子才会有自信和安全感，才会懂得去爱别人，并实现自我成长。
而如果一个孩子的成长环境并没有那么美好呢？霍妮在书中就举了一些例子，比如父母盛气凌人、过分保护、过分苛求、过分溺爱、反复无常、恐吓威胁、偏爱其他孩子等等。如果孩子在这种环境下成长，他就没有办法产生归属感，反而会对外部世界充满不安、恐惧和敌意，觉得他人随时都可能伤害自己，甚至自己的父母也是。可孩子又不能离开父母啊，所以他们不得不把这种敌意压抑到自己的无意识中，从而产生了一种深深的焦虑感。这就是霍妮所定义的基本焦虑。可以说，基本焦虑是神经症的源头，是神经症发展的最关键心理驱动力。基本焦虑为什么产生？就是因为不良环境让孩子感觉不安全、不被喜爱、不受重视。为了克服这些感觉，个体就会发展出针对外界的策略。他们或是用顺从或自我谦蔽的方式迎合他人，或是用自负自夸的方式反抗他人，又或者是用超脱、与世无争的态度远离他人。简单的说，就是发展出接近、反对和避开他人这三种策略。读过霍妮《我们内心的冲突》的读者不难发现，这就是他提出的屈从型、攻击型和孤立型三种人格倾向。在本书中，霍妮把这三种方式称为解决神经症的最初尝试，但这种最初的尝试往往不是非常成功。一方面，他们主要是针对和别人关系的，而不是内心的；另一方面，这些方法只能解决某个特定的冲突，他们彼此矛盾，所以个人的自我感觉是分裂的。所以随着个体的成长，他迫切需要一种方法，让他形成一个更牢固、更全面的整体心理结构，让他找回自信来面对这个陌生和充满敌意的世界。可问题是，从小的成长环境并没有培养起他的真正自信，反倒让他非常自卑，他真实的自我太渺小，没有办法担当这个重任。这个时候怎么办？最简单的办法莫过于借助想象力，大开脑洞，在自己头脑里面创造出一个理想化的形象，把自己想象成上天入地无所不能的超人，拯救人类的英雄，智慧过人的天才，甚至可以俯瞰众生的神。这样一来，他就可以获得自己迫切需要的重要感和优越感了。这个过程就叫做自我理想化。其实自我理想化这个方式，霍妮在以前的作品中已经提出过，但是那时候他只是简单的认为这是解决内心冲突的一种尝试而已。而在本书中，自我理想化的意义被大幅强化了，它不再仅仅是尝试方法之一，而是通往整个神经质心理历程的大门。所以在书里，霍妮把自我理想化称为神经质的全面解决办法。到这里，第一个问题我们就说完了。关于神经症的产生和演进过程，霍妮的看法是，个体在成长过程中，如果因为环境影响，没能建立起归属感和安全感，就会形成基本焦虑。而为了克服这种基本焦虑，个体会采用不同的策略。最初的解决办法就是对外界采取或顺从、或强势、或超脱的态度。但这些方法都过于片面了，所以他最终会求助于更全面的解决办法，也就是创造一个理想化的自我。这样不仅能解决某种特定的冲突，而且在一定时间内可以满足个体产生的一切内心需要。可理想化的自我毕竟不是真实的自我。当理想化的自我形成以后，个体的人格形成，他的人生发展方向就会发生重大改变。这些改变会形成哪些特殊的心理构造，又会造成什么结果？这就是第二部分要回答的问题。霍妮认为，一旦一个人形成了理想化的自我，他的全部精力就会被用来维持并实现这个自我。他要用行动来证明，他真的就像自己想象的那样超凡脱俗、完美无缺。这种冲动被霍妮称为追求荣誉。这也不难理解，既然我是这么的出众，我当然应该有与此相称的荣誉了。这就是神经症患者的想法。对此，可能有人会说，有理想会追求荣誉不是好事吗？怎么就成了神经症了呢？霍妮说，这种神经质对荣誉的追求和正常的自我实现是不同的。首先，它有一种强迫的性质。一个正常的人要获得荣誉，是因为他的真正意愿、感情和需要是符合他的自身利益的，这种行为是自发的，是我想要这样。
而神经症的追求荣誉，只是为了理想化的自我服务，是为了自己不再焦虑，所以是被迫的，是我不得不这样。为了追求荣誉，他们甚至会违背自己真正的利益。霍妮在书里举了一个例子，有个10岁的女孩说，她如果不能成为全班第一，就宁愿瞎掉。神经症的追求荣誉还有一个特点是想象力的作用。正常的努力奋斗是基于现实的，而神经症患者的荣誉往往是想象出来的。比如，一个男生虽然内向孤僻，但却做着白日梦，以为自己是个白马王子。当然，白日梦并不是危害最大的，至少人会意识到自己只是在做梦而已。想象力真正的危害是，它会歪曲现实，让患者丧失现实感。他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做一件事儿到底能不能获得荣誉，都无所谓。只要想象他是一个让人尊敬的人，想象这件事儿可以带来荣誉就可以了。而既然只要想象力就可以让人获得荣誉，那还要那么努力干什么呢？换句话说，神经症患者只要结果，不要过程，只想站在山顶，却不想费力爬山。中国人对此应该也不陌生，这不就是阿 Q 的精神胜利法吗？他和健康人为实现自我的努力奋斗有着本质的区别。既然理想化的自我是一个完美无缺的存在，那么我对自己的要求自然也是非常之高的。他要把自己塑造成一个至高无上的人，就要强加给自己很多要求。比如，他必须极端诚实，极端勇敢，他必须是完美的丈夫，完美的父亲，他必须无所不知，甚至未卜先知，他必须永不疲倦，永不生病，甚至永远不会老。或你把这些神经症患者强加给自己的要求称为内心指令。对此呢，可能又有人会说，对自己要求高一点儿也不是坏事吧。可问题在于，神经症患者对自己的要求太高了，完全没有可行性。那怎么办呢？其实也简单，对现实视而不见就可以了。所以内心指令并不会让患者真的变得道德高尚，而只是让他自欺欺人装样子罢了。因为现实中达不到，所以只能在想象中达到。所以神经症患者为了塑造一个理想化的自我，可以说是费尽周折，而这一切的最终目的就是为了克服基本焦虑，让他重新获得自尊和自信。可是这样得到的自尊是真的吗？对此霍妮断然否认，他指出，这只是一种神经质的自尊，和健康人的自尊自信不是一码事儿。健康的自尊是建立在实际基础上的，一个人因为见义勇为而感到自豪，因为完成了出色的工作而有价值感，因为自己有特殊的才能而自信，这种自尊有正当的理由。可神经质的自尊只是一种虚假的仿制品，完全没有事实依据，让神经质患者觉得有自尊的个人品质并不是真实的自我具有的，而是为了迎合那个理想化的自我想象出来的。比如一个人想象自己是上天眷顾的宠儿，所以一些偶然的情况，比如在赌博中赢钱，比如流感爆发的时候不生病，都会成为他夸耀的资本。可是这样的话也有问题，因为这种自尊没有事实基础，所以难免穿帮。赌钱赢了是运气好，那输了呢？对神经症患者来说，这个时候就要想办法恢复自尊。最简单的，碰到失败就直接忽略，把它抛在脑后。还有一个办法也很常用，那就是怪罪他人。这次团队比赛输了，不是我水平差，而是因为一帮猪队友。再不行，那就借助想象力的美化。有时候一些明显的缺陷也会在想象力的美化下变成优点。一个人甚至会因为自己是一个路痴而感到自豪，因为这让他那么的与众不同。而这些方法的共同点就是死不认错，死要面子，要不然的话，那份虚假的自尊就要碎了。只可惜，神经症患者的这份自尊，即使再怎么倔强地去维护，也并不是真实自我具有的，它只属于那个理想的自我。可那些内心指令太专横了，实际的自我根本就做不到呀。所以，他越是抬高理想化的自我，就越是觉得实际的自我太废了。他势必看不起自己，甚至恨自己。这就是霍妮所说的自我憎恨。自我憎恨和自尊好像是截然相反的，但实际上对神经症患者而言是不可分割的，是一体两面。一个人有多沉醉于理想化的自我，他就会有多恨实际的自我。所以霍妮把这种因素看成一个整体，
称之为自尊体系。那么自尊体系的形成会造成什么后果？神经症患者又会用什么方法加以化解呢？在接下来的第三部分，我们就会接着探讨这些问题。随着自尊体系的建立，神经症患者等于被专横的内心指令支配，他越来越依赖理想化的自我，也越来越忽视实际的自我，其带来的直接后果就是和自我疏远。他逐渐远离了自己的感情、信念、希望和活力，也不再感觉自己是一个有机的整体，他变成了自己生活的旁观者，他的精力也都被用来为自尊体系服务，却很少用来建设性发展真实的自我。比如一个人受到野心的支配，可以表现出惊人的精力来获得权力和财富，但是却没有精力留给自己的私人生活，留给自己全面发展的要求。一些工作狂就是如此。和自我疏远的人也会失去对生活的方向感，他们用自己的想象来代替实际的目标，所以生活就成了白日梦和机会主义，而不是诚实的努力奋斗。一起失去的还有对责任的担当。既然这个在日常生活中的活动的我不再是我，而只是一个陌生人，那我为什么要为他承担责任呢？所以自尊体系越强大，神经症患者就越适合自我疏远。自我理想化过程进行到这一步，患者的个性已经开始产生裂痕，他们的内心正在进行一场战争，这就是霍尼所说的内心冲突。其实这不是霍尼第一次讨论我们的内心冲突了，不过在以前的作品中，他说的内心冲突主要是指自尊体系内部不同性格倾向的冲突，或者是互相矛盾的内心指令之间的冲突。比如一个人要求自己必须最富有吸引力，但同时又必须谦逊礼让，这种矛盾指令自然会造成冲突。但是在本书中，霍尼发现还有一种内心冲突更为深刻，那就是整个自尊体系和真实自我之间的冲突。这种冲突的规模要比以往讨论过的冲突更大。如果把人的内心类比成一个国家，那不相容的内心指令造成的冲突是利益集团之间的小打小闹，而自尊体系和真实自我之间的冲突就是全面内战了。所以霍尼把它称作关键性内心冲突。这种冲突的破坏性会造成难以忍受的紧张，充满焦虑和恐惧的内心状态。换句话说，神经症患者为了克服基本焦虑而采取的一系列心理策略，结果却是让他的焦虑越来越严重，陷入了一个恶性循环中，就有点像说了一个谎的人为了给自己圆谎就要说更多的谎。这时候神经症患者怎么办呢？他只有一条路走到黑了，就是寻找虚假的解决办法来保证自己不受这种破坏性力量的伤害。办法有哪些呢？霍尼认为总共有三条思路。第一条，就是把冲突的各个部分分隔开来，那冲突不就没有了吗？这就好像小说《化身博士》里的情节，善良的杰基尔医生同时又是邪恶的海德先生。可这种办法实际上行不通，因为它会造成严重的人格分裂，最后自我毁灭，就像《化身博士》的结局预示的那样。那既然分裂不行，还是整体化吧，这就是第二种思路。既然内心冲突在理想化的自我和被压抑的实际自我之间产生，那我就压制其中一个，这样就体验不到冲突了。从这条思路可以分出两种解决办法，一种是和理想化的自我同化，另一种是和被压抑的自我同化。自负型的人往往会选择前者，而自我谦蔽型的人更喜欢选择后者。最后一条思路就是干脆从冲突中抽身而退，成为生活的旁观者。这是与世无争的人常用的解决办法。下面我们来分别说一下。对自负为主导的人来说，当他说他自己，指的就是理想化的、夸大了的自我。他的特点就是迫切要求权力来体现他的优越感。他要从自己的意识中尽可能消除任何的自我怀疑、自我谴责，这样才能对自己的优越性和权力深信不疑。所以这种人在生活中总是虚张声势、夸夸其谈，假装自己无所不知，又无比慷慨公正。他也喜欢操纵别人，让别人依赖他。他在任何情况下都不能意识到，躲在那个美化的自我后面的依旧是一个和其他人一样有弱点的人。他最害怕的就是被愚弄和欺骗，或是感到弱小无助，这会让他的自我崩溃。简单的说，自负型的人要做的就是控制生活，这样才能克服恐惧和焦虑。自我谦蔽主导的人正好和自负型的人相反，
他生活在失败感中，总觉得自己不如别人，所以他认同的是那个被压抑的自我。他要强化的是自我谴责，要消除的是自我陶醉和自我优越感。他倾向于从属于别人，依赖别人，对别人让步，渴望的是一种可以让他完全委身其中的爱情。唯唯诺诺，逆来顺受，弱小无助是这种人的常态。他甚至很喜欢这样的状态。相反，如果别人赞赏或者崇拜他，反而让他不安。简单的说，自我谦蔽型的人用自我克制来克服内心冲突，他要靠别人才能战胜恐惧。至于与世无争型的人，他的做法就是退出积极的生活。既然理想的自我和真实的自我之间冲突那么激烈，那干脆两个都不要，超然物外，无欲无求，自由洒脱。这有点像是最近流行的佛系，有人说这样不也挺好吗？但神经症患者的与世无争不是真正看破红尘的智慧，而是放弃努力奋斗，满足于贫乏，放弃成长，满足于停滞不前。不做就不会失败是这种人的座右铭，所以他最善于为不做事情找理由。比如他可能要写一本书，可转念一想，费尽辛苦写出来的书到底有多少价值，有多少人看呢？还不如不写。用中国人的话，非不能也，是不为也。他的自尊还在，他还是那个无所不能的理想自我，只是不屑于去做而已。与世无争者最大的痛苦就是变得对某个事物不得不付出精力和感情，这个时候他们宁愿选择收回感情。在第三部分中，霍尼指出，自尊体系的建立，其结果就是患者和自我越来越疏远，这加剧了他的内心冲突。对此，他必须再次找到办法来缓解紧张和焦虑，重新获得整体感。对此，自负型的解决办法是突出理想自我，自我谦蔽型的解决办法是认同被压抑的自我，而与世无争型的解决办法是退出冲突，成为生活的旁观者。其实，霍尼之前在我们内心的冲突里也归纳过三种人格，他们分别是攻击型、屈从型和疏离型。你也许会觉得我们现在提到的这三种解决办法跟他之前提到的三种人格有点像，但在那本书中，霍尼主要是从人际关系开始推导，而在这本书中，他是从心理冲突的解决方法来推出的，但这两者又是殊途同归，也体现了霍尼理论中同时把内在和外在的因素加以考量的完整性。那么神经症患者绕了一圈又一圈，最后找到解决办法，能够帮助他们摆脱焦虑吗？这些解决办法是否意味着神经症的治愈呢？我们接着讲最后一部分。其实，从霍尼一开始给这些解决办法加的修饰与虚假，就可以看出他的态度了。在他看来，神经症患者费尽周折找到的所谓解决办法，到头来其实也不过是一场空。无论是把自我等同于理想，虚张声势而自命不凡，还是拼命压抑自我，活得畏畏缩缩，又或者是用看似超脱的态度把自己变成生活的旁观者，这些方法在意的依旧是理想化的自我，而不是真实的自我。于是生活就成了逢场作戏，成了装样子。神经症患者总是在害怕自己的伪装被人戳穿，自己的真实面目突然暴露，所以他们诚惶诚恐，生活在焦虑和恐惧之中。他们用各种心理防御策略来化解焦虑，可按下葫芦浮起瓢，新的冲突和焦虑依旧不断产生。在这个过程中，他们被拽得离真实的自我越来越远，这严重危及了他们的个人成长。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太多的精力被耗费在平息内心冲突上，结果就是个人成长失去了能量，自我的发展失去了动力。神经症患者过于在意自己的内心世界，所以他们也是自私的，其他人也只是他维护自尊的工具而已。他要么要求别人臣服和崇拜自己，要么就彻底依赖他人，但是没有办法平等对待别人。他的自我隐藏太深，所以也难以和他人建立真正的亲密关系，他的人际关系注定不和谐。那么我们怎样才能真正治愈神经症呢？霍尼给出的答案是要帮助病人重新找回自我，让他重新找到为自我而活的可能。这个过程绝不是一蹴而就的，绝不会是只要找个心理医师做个治疗就能够痊愈那么简单，因为神经症患者已经在错误的道路上前进得太远，他们的自尊体系已经根深蒂固。
不要忘了，正是这些解决办法才给了他自我的整体感。如果让他放弃自尊体系，那岂不是又要陷入自我分裂了吗？所以治疗过程中必定会遇到病人的阻抗，但这个过程也是必须的。只有让病人逐步认清现实，认识自我的真正面目，重新实现自我定位，才能削弱自尊体系的影响。与此同时，我们还应该引入建设性的因素，让患者可以找到真正可以为之奋斗的信仰，为之生活的意义。这并不是说要给患者灌输什么理念，其实这种积极性的因素本来就存在于患者的内心。去除阻碍的过程也是让自我重新成长的过程。治疗者要做的只是帮助他们去发现这些因素。这个过程注定艰难，可能伴随着更强烈的冲突，但这就是人生的关键抉择所在。就像霍妮最后总结的，患者究竟是想保留他的幻想，继续沉浸在虚假自尊之中，还是接受自己也是一个有着人类普遍局限、面临各种实际困难、同时也有着成长潜力的普通人。也只有当他放弃逃避，真正承担起生活的责任，神经症造成的内心冲突才可能化解，他才可能迎来真正的个人成长。好了，说到这儿，神经症与人的成长的重点内容就为你介绍的差不多了。最后我们再简单回顾一下。霍妮认为，个体在成长过程中因为一些不利因素的影响形成了基本焦虑。为了克服基本焦虑，他的办法就是构建出一个理想化的自我来重新获得自尊。之后，为了维持理想化的自我不被拆穿，他产生了追求荣誉的冲动。这强化了他神经质的自尊，但同时又让他自我憎恨。这两者相加就是自尊体系。自尊体系加剧了他的内心冲突和分裂，他必须再次找到让自己重新回归整体的办法。霍妮列举了三种，即自负的解决办法、自我谦蔽的解决办法以及与世无争的解决办法。但霍妮指出，这些解决办法都是徒劳无功的，只会让他与自我越来越疏远。只有让他移除自尊体系，重新找回真正的自我，学会承担责任而不是一味逃避，才能实现自我的成长。有人会觉得霍妮描述的是上世纪三四十年代美国的情形，这种认识其实是片面的，因为霍妮其实就是从人的存在、人的本质需求出发，去构建自己的心理学理论大厦。也许不同的时代和社会会鼓励不同的防御策略，助长不同的内心冲突，但其本质却是万变不离其宗，始终离不开对抗、迎合和疏离这三种基本形式。从这一点来看，霍妮的理论其实是超越时代的。今天我们读霍妮的作品时，依旧常常会有这种感觉，他说的这种人不就是那个谁谁谁吗？在对他的细腻刻画深感佩服的同时，我们有时又会感到局促不安，因为他那透彻入微的目光甚至穿越了半个多世纪的时光，直接照出了我们自己内心的种种冲突和不安。当然了，我们多数人并不算心理学意义上的神经症患者，但谁的内心没有一个软弱的自我？谁又不曾为了反抗外界敌意而或多或少诉诸自我心理防御呢？从这个意义上来说，霍妮的作品对于每一个渴望直面真实自我并且不断成长的普通人来说，也一样是不可多得的启迪。好，本期音频的内容就讲完了，你可以点击音频下方的文稿查看全文和脑图。恭喜你又听完了一本书。